叔，给我来个顶配的卤味炒饭。啊，行，多少钱啊85。这个呢？香肠，这是咱们自己做的吗？这个是买的，香肠那个是买的。这个呢？回肠，这个是咱自己做的啊。这个是猪头肉。平常点这个多吗？还可以吧，有的时候。有没有人说85块钱有点贵呀？反正什么都有人说吧，反正倒没所谓。然后给它切成小块儿哈。这个也是猪耳朵是吧？这个是耳朵，刚才那个是猪头肉。啊，这一天能卖多少份啊？有时候可以卖4、5份，就这一种。这个呢？豆干，豆腐干。腊肉85一份，你能挣多少钱呀？40块钱吧。哇，好实在呀！差不多分圆。哇，这还有啊？有。这是什么？鸭胗。每一天的这个配料都一样吗？它如果是加那个爱马仕炒饭就是一样的，就这些。你可以选，不用那么多。啊，可以选啊。对，随便多少随便，你加1样也可以，2样也可以。这个呢？牛肉。牛肉。哇，好多配料啊！这个是牛的腱子肉。这是什么？小肚。小肚啊。对。这么多料，我感觉85块钱一点都不贵啊。这是卤鸡腿儿。叔，你这干了多少年了？差不多14、15年了，快。这是蒜。对。这是辣椒。这是泡椒。泡椒。对，2斤条。这用的什么油啊？菜籽油。这个菜籽油你要把它炒熟，这可以慢慢炒。火大了的一下把它炒熟掉了，它还没。你这个炒饭还有什么技巧不？没有啊，炒熟就行了，反正都是熟的。是加的盐吗？对。但是你家里面炒应该不行的，家里面没这个火。哇，闻着好香啊，真是粒粒分明啊！满满一大盘啊，这一份就能管饱吧？差不多吧，一个人可以，不用管饱，有的不够。有的不够。这一份85块钱，你们觉得值不值？